Miffy run. With her friends she's having fun. Snuffy, Grunty, Boris Bear, Poppy Pig is also there. And all together, what a day, let's go out and play. Miffy, a sweet little bunny. Miffy, a smart little bunny. Miffy, a cute little bunny.米菲弄丢了泰迪熊。米菲最喜欢的玩具是那只黄色的泰迪熊，她每天都搂着它一起睡觉。一天早上，她醒来后却找不到泰迪熊了，它不在她的毯子下面，会在哪儿呢？她到床底下去找，原来真的在那儿。泰迪熊，你已经长大了，米菲说，你应该睡自己的床，这样就不会掉下去了。我会请我的好朋友小熊鲍里斯帮你做张床，我们一起去找他吧。米菲带着他的泰迪熊还有小狗史纳菲一起穿过森林来到鲍里斯的家。你好米菲，你好史纳菲，鲍里斯说，非常高兴见到你们两个。今天你们还带了另一位朋友，这是我的泰迪熊，他需要一张自己的床。昨天他从我床上掉下去了，那张床太大了。你说的对，鲍里斯说，他应该睡在自己的床上。我会在工作室为他做一张小床。然后鲍里斯开始为米菲的泰迪熊做小床了。米菲在一旁帮忙，把需要的工具递给鲍里斯，史纳菲也帮忙叼起木板递给鲍里斯，小床很快就做好了。多可爱的小床啊，鲍里斯，米菲说，谢谢你为泰迪熊做了一张床。米菲干了许多活，他觉得很累。这时他听到按喇叭的声音，原来是兔爸爸。芭芭拉打电话告诉他来这里接米菲和史纳菲回家。你看爸爸，米菲叫着，这是鲍里斯为我的泰迪熊做的小床。鲍里斯可真聪明呀，兔爸爸说，你有没有谢谢他呢？当然有，鲍里斯说，米菲很有礼貌地谢过我了，能帮他的小熊做床，我觉得非常开心。该坐兔爸爸的车回家了。兔爸爸很小心地把床放在车子的后座上，让泰迪熊躺在上面。接着史纳菲也跳了上去，米菲也上了车。他们向鲍里斯和芭芭拉挥手道别，然后回家了。米菲觉得很累，因为今天干了很多活，兴奋了一整天，他很快就睡着了。就连颠簸的路面也没能弄醒他，车子在转弯时撞到了一个大坑，米菲的泰迪熊被震出了车外。米菲睡得很熟，爸爸在专心地开车，根本就没有察觉到泰迪熊不见了。他们到家后，史纳菲从车上跳下来跑开了。米菲看了看车后座，小床上空空的，他的泰迪熊呢？他哭了起来。天哪，泰迪熊被丢在森林里了，我再也见不到他了。森林那么大，要找到你的泰迪熊是很困难。史纳菲呢？他也不见了，米菲说。突然他听到小狗的叫声，回头一看，史纳菲刚从森林里跑出来。米菲，你看，爸爸高兴地叫道，史纳菲帮你找到泰迪熊了。米菲太高兴了，他拍拍史纳菲说，你是一只非常棒的小狗，有你这么好的朋友，我觉得好幸福啊。 A sweet little bunny